终于穿完革聂南线最难走的路线了。革聂南线是真差呀，这路啊，朋友们，真的比阿里中线难走多了。这边有一个摩旅的，这要经过最难走的一段路了。如果是雨季的话，肯定过不去，全是这样的大石头，然后前面还有大坑。哎呀，我估计看看吧，试试吧，看看能不能过去。探探路。我的天呀，估计要刮底盘。来吧，来吧，看看运气。哎呦，哎呦，刮了一下。现在刮底盘都是小事，必须得过去。谁的思念？啦啦，唱一首歌吧，关于你。哦吼，终于看到柏油路了，哈哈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受尽了一路的折磨呀，这个。唱一首歌吧，快乐悲伤，我陪着你，啦啦。现在到了一个休息区，这边有一厕所。我现在在海拔4600米，有点喘，这风景太美了。东西先拿出来，看一眼我车里面，真的，走阿里南线都没有变成这样啊，朋友们！我的天，大地震了！哎呀，这怎么办呀？太恐怖了！哇，你看床上这个老干妈撒的，哎呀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这个该死的老干妈弄我这床上全是这个红油，刚刚擦了擦，看看这么多纸。看见，我现在真的很头疼啊！这怎么弄啊？这么多东西，尤其这堆油，枕头上也弄了好多，看见这一大片。
走了，出发了。今天已经弹尽粮绝了，必须要到巴塘。哎！前两天拍了个视频，说我今年是最后一年的旅行，大家很多人都问我为什么。做了2年多的旅行了，做不下去了。一个不喜欢拍剧本的人，没有流量，没有数据，没有钱赚，说白了就是。所以明年我计划回家改小院啊，有个小院子是我终极的梦想，好好的生活。所以怎么说呢，就是换个赛道吧啊。今年呢就相当于做一个过渡，我也很担心从旅行一下变成了改小院这么一个内容吧，大家不太容易能接受，所以今年就相当于做个过渡，做个铺垫吧，大家这个有所准备啊，哈哈。如今的旅行自媒体已经让我越来越厌倦了，想在这个旅行道路上分一杯羹，很难分到，跟我的个人性格有关系。所以今年是我最后一年旅行了，不管流量好不好，尽量的拍一些我认为我喜欢的一些好的作品给大家呈现出来，就这样。Maybe I didn't love you quite as often as I could have. 不妙啊，朋友们，这全是雪呀，能不能过去？不会陷住吧？下车看一看。哎呀妈呀，还可以，挺硬的，全是冰，不是雪，但是很滑呀。来吧，慢慢的走吧。勇敢前行。这种冰面、雪面一定要慢一点，千万不要着急。我去！安全通过。这条路上全是滚落下来的碎石，好多好多，看全都是碎石，挺大的石头，一定要小心。我的个娘啊！这个水也太清了。哇，好凉！好甜呀！这种河水尽量的，哎呦，这种河水尽量不要多喝，尝一尝就完事儿了。因为你不知道山上有没有什么动物的粪便呀，或者死尸啊。Little things I should have said and done.
找一找有没有好看的石头。哎，这个石头不错啊，朋友们，看看这个石头像不像一个小熊？越看越像啊！你看，眼睛、嘴巴、耳朵、脸、胳膊，像不像？带走，哈哈！旅行的路上不要老着急赶路啊，很多地方都有很有意思的东西，但是就看你有没有一双能发现有意思的眼睛。我去！啊！哎呀，差点没上来啊！好玩好玩！4000多的海拔，荡秋千，在云端，我要飞了，我要飞了，我要飞了！归流派的宗旨是什么？好好运动，好好学习。